玩家就是爽，欢迎来到我频道。今天呢，我们要来画一些动画。什么样的动画呢？我们在影片里面呢，会有一些很可爱的声音，像是有趣的特效的声音。我打算用这个特效声音来做一些贴图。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我能做怎样，不过我建议试试看，因为我做贴图长这样，这个。其实牛在跑啊，然后它的影片长这样 ，loading。然后除了这个以外呢，我也想要画一些比较有梗的。那我们今天先画个 few moments later， 是不是？爽。好，来，我们来进行画图动画，开始咯。都已经 few moments later 了嘛，我们就画时钟呗。删掉。先画个时钟。我感觉好丑哦，头有点好，调整位置啊，调整位置。然后呢，我再来画个，我们直接加时针好了，分针就不用了。史上最丑的时针，然后这直接在里面转，是不是？看一下哈，好，上面一点 ，OK， 来。然后还有我们可爱牛牛在这上趴睡觉吧，好，直接画一个牛好了。当然嘛，这样会无聊，对不对？没关系，我们等一下再加东西，先把这几个看起来 OK 就好。然后这个东西就拉这边，我帮它弄个吊床好了。这边可以把这个2颗香菇啊，2个香菇，超级大香菇啊，下面再放2个小椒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哈哈，也太 Q 了。哇，这个牛很强哦，这牛很强哦，好不好？然后把它上色。OK， 好，接下来动画开始咯。这个它的背部压力好强哦，我觉得。好的，来我们试试看。这是第一个，这2个合在一起，把拼图层。这个是第一层，好，第2层的话就是要在这个 J 长度 J， 然后它呢要偏短，然后下一个，好，再来。OK， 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哦，我这边都是0.1秒，然后永远如仿看一下我们会怎样。耶、yeah! 我们先暂时这样子，待会儿在 Premiere 里面呢，我们会上字幕，然后让它做一个就是字幕的动画这样，这样就完成这个动画的需求，我们就不用再用那个海绵宝宝那个 few moments later 了。OK， 那我们就开始喽，时间的等待。这样就可以了吧？转存为网页旧版，然后它是 GIF 档，就是短动画嘛。我们存在这边的动态素材，来我们看一下哦，动画这里的动画。有没有这个？然后加个动画，few moments later， 来。然后我们把这 GIF 档丢进去，然后再把 GIF 档丢在这边来，然后它就哒，然后我们就拼命的复制就好了。我们来一个6次好了，这样就好了。1、2、3、4、5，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多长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才1秒钟，让我做4秒钟，然后放这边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好，这个的话呢，我们外加上一个时钟的声音，好，也不是时钟声音，就是有一个时间在跑的声音，然后跑很快。这个时间轴我们就直接把它丢这边，它就可以听到是这样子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们要打字嘛，来打字，像它的字错也一样照打，然后我们字体用一点比较可爱的字体。反正现在呢，我们就已经做到这边了。我们刚刚把这只牛画上去，然后把这个时钟放上去了，然后它也会动了。我也加它的音效了，这边它音效长这样，听看。A few， 这边是 A few moments later 原音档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这是一层，下面这层呢是时钟在走声音。接下来呢是我们的时钟在跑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然后接下来是我们的动 A few moments later， 动画完成。OK， 我画这个动画是用这个 Wacom 的那个电绘板，是最便宜的那种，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可以购买。那我们就输出吧。
时间等待有声版，然后输出 OK， 这样就可以啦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影片出来了。A few moments later. 有没有很可爱？所以上面牛不会动了，很可惜。但是先这样吧，好吧，先这样。OK， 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分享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